大家好，感谢您购买奥德奥新温系统803产品。首先，这是一台完整的803产品，里面有安装纸卡，等下安装固定使用的。说明书、小包配件、雨罩、防尘滤网、电源线、遥控器，下面就是主机。这就是我们的803产品，外观时尚精美。在安装的和使用本产品前，请让我对它的功能、使用场所、工作原理以及注意事项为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它有4大功能：放新温、能量回收、高效静电除尘和温度补偿技术。它的使用场所很广泛，适用于卧室、客厅、KTV、夜总会等进行通风、空气净化、室内保温及空气加热。它的工作原理是通过出风分机把室内不新鲜的空气排出室外，然后通过进风分机将新鲜的空气吸进室内。在进入室内的过程中，通过高压静电系统进行除尘过滤，也就是静电箱，然后与热交换器进行能量交换，使得进入室内的空气既洁净，又可有效地控制外界温度对室内空气温度的影响。在安装本产品前，还有一项需要大家注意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本产品无可靠接地，不得使用。禁止在易燃气体范围和水蒸气的环境下使用本产品，如厨房、浴室等场所。通过上述的了解，现在我们将对机子进行实际的安装和演示。首先，这是一张安装纸卡，我们要选择一面可以通向室外的墙壁。纸卡的距离离地面要1米以上，纸卡不可倾斜，要垂直于地面。这是一个通往室外的出风管孔的位置，这是一个打入直通塑料膨胀管的位置，有4个。下面我们将用对应的工具对它进行钻孔和打入直通膨胀管。现在我们的孔已经钻完了，首先要先将4个塑料直通膨胀管打入4个小孔内。打完之后，我们将要对机子进行一个前期的处理。首先，打开门盖，将里面的静电箱抓住2个把柄，徐徐的取出来，放在一边。然后这里有一个软管，软管的长度可以根据客户的实际需要进行裁剪。我们把它安装在出风管口上。软管要装到底，要装紧。如果软管比较松，我们有随机配送了2根捆扎带，可以对它进行捆绑。
加紧，然后这是防尘滤网，我们将它塞入软管内，这是阻挡飞尘用的。最后，我们将机子拿到前臂的位置，软管的要对准出风管口。我们这里刚才有一小包配件，螺丝和垫片。同时还需要一把螺丝刀，将垫片穿进螺丝内，对向直通膨胀管进行戳紧。螺丝一定要锁紧，锁到底。螺丝锁完以后，我们将装入静电线。静电线的前面有 ADA 标志的，它的左下角有一个接地弹片，不可装反，比如这样，或者说这样。静电线装完之后，我们把门盖盖上，检查机子是否装有牢固。机子牢固后，我们将在前臂的外面进行安装雨罩。雨罩的方向有一个斜线下，当这样子安装的时候，下雨的时候，雨水可以顺着它爬进来。所以不能这样的安装，我们要这样子安装，雨水进去的时候可以顺着流下来，往外面流，从前臂外面进行装入。现在我们的机子已经全部安装完毕。下面我们将对机子进行试机。首先，插入220伏的电源，有听到滴的一声，说明机子已经接通了。按电源开关键，默认状态12度，低档分验。模式有18摄氏度、35、12三种。分验有大有小，强分、低分。睡眠，闪烁10下，屏幕自动暗下来。机子还在工作，建议晚上睡觉的时候使用睡眠状态。按任意键，屏幕亮起来。12小时定时关机，8小时定时关机，4小时定时关机，根据客户的需要自行选择。现在我们将用遥控器对机子进行操作使用。首先来看一下遥控器，遥控器上的电源键、模式键、分验、4H、8H、12H、睡眠与主机上的按键
相对应是一致的。另外，遥控器上增加了2个按键：自动开和复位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自动开。对着机子按自动开，选择4H、8H、12H任意一个键。现在我们选择4H。此时可以听到主机滴的一声，我们的机子将在4个小时以后自动开机。复位键，当我们的机子使用过一段时间之后，机子的显示屏上有一个清洗字样会进行闪烁，此时我们就要将机子内部的静电箱取出进行清洗。清洗完之后，要将静电箱晾干，最好在24个小时以后再装入机子内。此时清洗键还在闪烁，我们按复位键，清洗字样不闪烁了。现在我们来讲一下新闻系统803的常见故障和排除方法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下803新闻系统的电气原理。新闻系统电路一般是由于安全开关和电路电源板、控制电路板、感温电路板、进风分机、出风分机、高压包电路模块、静电箱等几大部分组成的。在实际的客户终端，经过产品装卸、运输、搬运、安装等系列过程后，比较容易出现的问题就是机器不开机和遥控器失灵。现在我们来分析一下机器不开机。机器不开机是指机器插上电源后，无任何反应。这种情况一般有3种。首先，检查一下电源的电压是否正常，插座是否有插好。第二，门盖是否有盖好。因为电源进来，首先是经过安全开关控制输出的，再接到电路板上，而安全开关和门盖是联动的。只有当门盖盖好后，安全开关才会自动的接通电源。第三，如果门盖盖紧之后还是无任何反应，那么问题就出在内部的安全开关上了。这时就要打开门盖进行检查。先断掉电源，打开门盖。在实际的过程中，偶尔有发现安全开关相位杆在运输过程中有变形的。当开关相位杆发生变形后，一般是可以通过矫正的方法来修复的，但变形严重的就要更换安全开关组件了。接下来，我们来矫正一下安全开关的方法。现在来看一下安全开关，安全开关的2个安全开关柄是否在同一频线上？如果不是，比较靠左边这一个了，要进行调节。首先，用一根螺丝刀顶住安全开关柄的中间部位，另一个螺丝刀顶住安全开关柄的端部，进行矫正。矫正之后，盖上门盖。插上电源，此时可以听到滴的一声，说明刚才的问题是由于安全开关的问题所导致的。机器手动可以进行开机、操作和使用。现在我们来分析一下另外一种现象：遥控器失灵。
遥控器失灵一般有2种现象。第一种现象，遥控器显示屏显示正常，对机子不能遥控。这个问题一般是由于操作不当所导致的，通常是遥控器与主机的距离和角度超出遥控所控制的范围。这时候可以调小遥控器与主机的距离和角度。遥控器可以遥控，说明刚才的问题是人为操纵所导致的。遥控器失灵的另外一种现象，遥控器的显示屏不显示，也就是遥控器不开机。这种现象，首先检查一下遥控器的电池正负极是否装反，电池的电量是否充足。检查都 OK 后，遥控器还是不能开机，显示屏不显示，这时只好更换遥控器了。经过上述处理，还是无法开机，那么就要请专业的维修人士参照803产品维修手册或寄回总部进行维修。